明明，哎呦，这办公室我以前来的时候，只是觉得很气派，这结完婚再一看啊，觉得哪儿都挺温馨的。宝林，你说的什么话呢？只要那办公啊，在哪不都一样吗？当然不一样了，啊！他们说让我去那个业务部，那业务部那么多人，跟这儿能一样吗？宝林，我问你啊，那董事长给你安排业务经理的位置，你干嘛推的呢？哎呀，崇明，我可不希望别人说我是因为关系啊，因为面子才进到这个公司的。我得凭我的能力争得一席之地，我得让董事长看到和肯定我的能力。哎呀，宝林啊，你这事业心那么强，我怕。老公，怕什么呀？怕我能力太强，压过你啊？哎呦，你说的什么话呢，宝莲？哎，我们都已经结婚了，你压到我没话说。哎，如果你的能力确实比我强的话呢，我这个位置让给你。老公，来，你呀，踏踏实实的把这个位置给我坐稳了啊！你也太不了解你媳妇儿了。我告诉你，我这个人呢，一定得凭我自己的实力。而且我的想法是，坐在这个位置上，我要跟你面对面的办公。哎，宝莲，别动人家东西。哎呀，我就随便看看嘛。别乱动我的东西。小康，怎么了？喜欢坐我的位子？没问题。等我收拾下东西，我马上可以走。但是我没收拾之前，请你不要乱动我的东西，这样很没品的。少康，这宝莲没这个意思，他只不过……这位置不就让人坐的吗？我坐一下又怎么了？我就不明白了，一个副总的权位怎么就那么大呀？哎呀，你还别说，我的权位还真没你老公高。哦，你的权位没我老公大，那我更可以做了。再说了，你用得着对我这种态度吗？我老公还是你哥哥呢。那是我爸承认的，我从来就没有承认过。少康，别我就奇怪了，你跟我嫂子是同学，你学学我嫂子怎么做人，再看看你怎么做人，跟个母老虎一样。我就不明白了，同样在一个大学毕业的，这差距咋就那么大呢？你说什么？王少康，你居然说我像个母老虎！我真的不知道你对我们家崇明到底有什么意见啊？我们结婚的时候你没有来，怎么？崇明找老婆需要你的同意、你的认可吗？哎呀，好了啊！哎，少康，在这啊，我有跟你们争吗？我有跟你们争吗？我只想告诉你，在这个公司里面能做主的只有一个人，那就是我爸，董事长。要不这样吧，等咱们回去啊，跟我爸说一声，把我的位置让出来，给你们夫妻俩。到时候你们夫妻俩在这办公室里面，爱干嘛干嘛。不是少康，你说话怎么这么刻薄呢？啊，能不能别这么伤人呢？我才懒得伤你们呢。我告诉你吧，你在这个办公室里面上班，我已经很烦了。现在好了，连你老婆也喜欢坐我的位子。好啊，
没问题。等我回去跟我爸说，如果他让我走，我马上走。刘少康，好啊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们就得好好聊一聊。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你有能力，还是我有能力。爸，王崇明他老婆，小康，怎么回事这是？啊，招呼都不会打了，叫二嫂。爸，是不是二嫂我们先不谈。既然她不喜欢去业务部，而喜欢坐我的位子，那好，我副总经理的位子让给她吧。这怎么了？这是？董事长，是我不好，我带宝莲呢去了我的办公室，宝莲一时兴起，坐了少康的座位，但是宝莲什么都没想法啊。嗨，这点小事儿也至于拿回家来谈吗？董事长，我是无心的坐了一下王副总的位置，可王副总咄咄逼人，说我要抢他的职位，我一下气不过，就回了他几句。结果他得理不饶人，非要回来找董事长评个理，所以我们就来了。少康啊，我不是说，爸，知道了，都是我的错。不，少康，我没有说你错啊。宝莲啊，不管你是谁的妻子，或者是谁的亲戚，你都不能随便坐在副总经理的位置上，啊。这件事情我要批评你啊！是董事长，这件事情是我不对，对不起。哎，董事长，这件事情要怪我就好了，不要再提了，自己一家人就不要计较这些了，好不好啊？你们各行其职，把工作做好就行了。我王光耀历来赏罚分明。宝莲啊，如果你认为你真的有能力凌驾于少康之上，那我也不排除擢升你为副总经理。谢谢董事长。爸，怎么了这是？全公司的人都回到家里干什么？有一件很重要的事，我要跟您汇报一下。说。现在欧洲有一笔几百万美元的订单，我可能需要过去一趟。行啊，少华，你比你老爸可强多了啊！但是我们的资金全投到美国的分公司上去了。我们的资金为什么都投到美国去了？因为我们需要先购买原材料。怎么会呢？但之前的几家公司我都沟通过，可是因为他们转投其他的项目已经失利，他们没有钱购买原材料，所以他们联合涨价。这点他们很坚持。那我们就找别的厂家呀。别的厂家原材料更贵，是贵了一些，但是为了公司的信誉呢，我觉得还是能接受的。这么，董事长，这件事情就交给我来做吧，尽量我让他们原材料价钱压低一点。行，这件事情就由你去谈。好，爸，因为这个公司我们没有合作过。但他们前提是要我们先付款，而且数目很大。要付多少啊？3000万。那就付吧。现在我们资金可周转的只有1000万。差这么多？爸，我们要不要先试试抵押贷款？这件事情可不可以这样处理？董事长、总经理。我们王氏企业在商界是大名鼎鼎，而且一向信用都很好。我们和很多家银行都有来往，是吧？那当然。虽然王氏企业做得很大，房地产又多，当然不匮乏财力，但是为什么要白白的浪费利息呢？我觉得我们可以向银行承兑汇票。这个方式我想过，可是爸爸从以前到现在一直不愿意这么做。他怕原材料供应商会觉得我们王氏企业太霸道，令到他们太没有安全感。不，总经理，用银行承兑汇票
是用有限的资金做更大的生意，能解决暂时资金上的不足。以我们王氏企业的信誉，银行一定很愿意为我们提供银行承兑汇票的。我们再把承兑汇票交给原物料商，那原物料商在看到银行的保证，一定会提供原物料给我们。如果原物料商他自己缺钱，就自己贴利息好了。这样一来，我们王氏企业1分的利息都不用出。可我们公司从来没有这么做过。承兑汇票会不会影响我们公司的形象？不会的，少康。承兑汇票对我们来说应用会更灵活。我认为这件事情可以这么做。好，爸，我知道了，我按照您的要求去做。小刚，哥，又一个人喝酒啊？只是觉得今天月色不错。是挺好的，那么好的月色，喝点小酒放松放松是挺好的事情。可是一个人喝闷酒就不太好。我知道。是啊，你知道，你都知道，可是你知道，你就是不改，就是要让我这个做哥哥的担心。哥，我知道我什么都瞒不了你，我是心情不好。今天方宝莲在我办公室，不但坐我的位子，还对我大呼小叫的。结果爸又怎么对他的？哥你都看到了。少刚，爸一向做人宽厚，加上崇明刚结婚，爸可能对他好一点，宠一点。我觉得是，要好到把我的副总位子给他吗？我从来不觉得方宝莲能够抢走你副总的位置。在我的心里，能够坐这个位置的只有我弟弟王少康。我不光认为他能够做到副总，甚至他可以做到总经理、董事长，他可以超过我。所以少康，我希望你的心跟我是在一起的，我们一起努力把这个公司做起来。哥，谢谢你这么信任我。好，你觉得我信任你？那你跟我说吧，不光是这件事情吧。都过了那么久了，国内所有的医院我都查过问过了，就是没有陈宇的消息。是，我知道我们已经离婚了，可是在我心里面，他永远是我的妻子，就像嫂子在你哥的心目中是一样的位置。少刚，你的心情我特别的理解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即便找到他又怎么样呢？爸妈对他的态度你很清楚，你觉得你找到了他，妈妈她就能够……这也是我一直烦的事情。如果真找到了陈宇，妈那边我真不知道该……好，就算你找到了陈宇，我站在你那边，我去给爸妈当说客，跟他们说，你跟他在一起。如果你找到他，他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天天借酒消愁的，他也会不高兴的。所以少刚，你一定要振作起来，啊！我会的。过段时间我就要去美国打拼了。哥，你真要去美国？爸让我先去那边把公司稳定下来。少康，我真的发现
我衣服已经够多的了。哪够啊！你看看你平常都穿得这么朴素，光耀已经跟我说了，他要我帮你好好的打扮打扮。我都这个年纪了，还打扮什么呀？话可不能这么说呀，人要衣装，佛要金装。你看看我，我不是每天这样全套的换新的，这多好啊！哎呦，何丽姐，我哪能跟你比呢？你看你的身材那么好，气质又很好，穿什么衣服都很好看的。要是这个衣服穿在我身上啊，哎呦，我没这个自信。玉梅，不要这么说嘛，我有自信，你也应该有自信啊。再说，崇明现在已经是公司的副总，你不为你自己想，也得为崇明想想看嘛，是不是？我已经有了，真的。哎呀，好了，你听我的，今天就跟我出去，我一定要把你打扮得美美的，免得有人说我偏心了。走。哎，玉梅，你怎么了？哎，来人了！哎呀，来人了，快！快！玉梅，快，叫车，快叫人！玉梅，你不要紧吧？怎么了这是？哎呦，光耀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，我就照你的意思带他去百货公司逛逛，买衣服，谁知道车还没来他就晕倒了。妈，你怎么了？别吓我啊！哎呀，你怎么不去上班啊？你来这儿干嘛呀？是我打电话让他来的。妈，你好点没？是啊，您到底怎么样了？医生怎么说呀？医生倒没说什么，可能是我前一阵忙崇明他们的事儿吧，再加上天热中暑，就有点不大舒服。哎呀，你自己别瞎猜，得听医生的。留在这儿好好检查检查啊！是啊，我也是这么跟他说的。对了，敏君，我看我们这群人就你比较空，你就留在这儿陪玉梅阿姨，看看检查报告怎么样再说吧啊。好，妈您放心。要不这样吧，我刚到公司也没那么多事儿。董事长，我能不能晚2天去陪我妈？毕竟我才是我婆婆的儿媳妇儿啊。应该的。对哈，宝莲在这儿陪你啊。董事长，阿姨，明君，谢谢你们照顾我妈了。崇明啊，有时候我觉得你这人挺没礼貌的，有时候我又觉得你挺多礼的。理解。董事长夫人，其实崇明呢是怕你们太辛苦了。哎呦，你看看，宝莲今天也挺懂事的，一接到你的消息，马上就赶来了。应该的。宝莲啊，以后你就别董事长夫人长，董事长短的。以后看到董事长呢，你就叫叔叔；看到我就叫阿姨好了啊。好，阿姨，您这么亲切，我当然愿意叫了。好了，你们都去忙吧啊！何丽姐，光耀，谢谢你们啊。那好，你好好休息，崇明也要上班，我跟光耀先走了，我们再来看你啊。好。敏君，好好照顾阿姨。放心吧，妈。我们走了啊，再来看你。好。谢谢阿姨，谢谢董事长。拜拜，慢走。妈，要乖点，听话啊，在这儿好好把身体检查好。你要我不担心，就是你的身体健康啊。放心吧，我会好好做检查的。崇明，你去上班吧，这儿有我在呢啊。妈，那我先走了。去忙。宝莲，那就辛苦你了。明君，谢谢你照顾我妈。哎呀，客气什么？放心吧。有你在，我就放心了。有他在你就放心，那我算什么呀？宝莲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事儿。妈，你想吃点什么，喝点什么，我去给你做。我不能吃，医生叫我空腹，一会儿给我做检查。那你休息一会儿吧。哎呀，何丽姐、光耀，你们都在啊！玉梅回来了，来，快坐下。
哎呀，何丽姐，怎么样啊？好了好了，哎呀，我住一个医院，你们所有的人都来看我，搞得我真不好意思。你干嘛那么客气的？大家都去看你，表示你人缘好啊。哎呦，何丽姐，什么事儿都能让你圆过来，我真是佩服你呀。妈，我先把阿姨的东西拿到她房间去吧。哦，那这样吧，我们一块儿带阿姨上去休息休息。来，玉梅，好。哎，妈，你好好我来吧。啊。宝莲，董事长，哎，在家里不要这么拘谨，坐坐坐。谢谢董事长。在家里呀，你不用叫我董事长，其实你可以叫我。我不敢，连崇明都没这么叫您呢，我怎么敢僭越呢？宝莲，我看你知书达理，进退得宜，这说明你是一个有家教、有修养的好女孩啊。这次你为公司提的建议，我认为很好。我现在有心想让你到公司来管理公司的财务，你认为怎么样啊？这，董事长，做什么都无所谓。其实我以前就是学金融的，所以财务这块儿对我来说也是驾轻就熟。不过我这刚一进公司就去管财务，总经理他们会不会不放心啊？自己人管财务有什么不放心的啊？宝莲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什么，就是婆婆住在这儿，我又不能随时照顾她，觉得心里挺不安的。就像刚才敏君拿东西，我都插不上手，觉得自己都没有尽到儿媳妇的责任。崇明之前在家里住过一段时间，他和你结婚之后才搬到公寓里去的。我觉得呢，你和崇明搬到家里来住最好，这样呢可以就近照顾你的婆婆。董事长，我们住哪儿都没关系，最重要的是我现在不能经常的照顾我婆婆。你看，让敏君忙前忙后，还让董事长夫人也跟着操心，我心里真的觉得很过意不去。你想多了。这样，我今天就给崇明打个电话，你们马上搬过来住啊。这……还有啊，你要尽快的到公司来上班。最近财务经理呢要请产假，你要尽快的把他手上的工作接过来。董事长，您这么信任我呀？我信任崇明，当然信任你了。不过宝莲，我提醒你啊，财务工作关乎企业的命脉，你要谨慎呐。你回去整理一下，今天就和崇明搬过来吧。谢谢董事长。好了好了，别那么客套啊。进来。哎，董事长。董事长。哎。坐，宝莲。不，在公司您是董事长，我只是财务部的经理，怎么能做呢？抛开我们之间的工作关系，你还是敏君的好朋友，让你做你就做。谢谢董事长。其实以后没有外人在的时候，你可以叫我少华。是，这个是我整理出来的账本，请您过目。哦。不错，比之前的那个经理做得好，很详细。这都是应该的，要管理这么大一家企业的财务，不认真做怎么行啊？更何况崇明也在这儿，我不能让他失望，更不能让别人笑话他。我能不能请问你个问题啊？你说。
敏君为什么不来公司上班呢？他的工作能力也不错的。啊，因为我们家我妈需要一个好的儿媳妇，我需要一个好太太，英杰需要一个好妈妈。我也很想这样，在家照顾好婆婆，做好饭了等老公回家吃，一家人其乐融融的，多幸福啊！哎，你的意思是说你不太喜欢上班？啊，不是，我是说我很向往那样的生活。哦。但实际上，崇明他想靠自己的双手努力工作，将来可以自己买房，还能开自己的公司，而且不花王家一分一毫。他都这么努力，我怎么能落后呢？崇明的心思啊，我很了解。你有空的时候呢，也要跟他说一下，让他放心，爸爸不会亏欠他的，包括你。现在我和崇明搬到你们家去住了，又受到你们那么多的照顾，我再不好好工作，怎么对得起董事长啊？宝莲，客套归客套，但是过分客套了，我会觉得很虚伪。是，我以后会注意的。不过这都是我的真心话。今天是你第一天上班，工作做得很不错，反正以后你就是财务经理了，好好干。但是你记住了，我会严格把关的。是，董事长，您放心吧。等你批好，下班之前我再来拿。好。哎，宝莲，我特别高兴崇明娶了个好妻子。谢谢董事长。阿姨，这不太好吧？是啊，我也觉得这样不好。年轻人不相信迷信的。其实我也不是很相信，但是看着这个求子符，我还是想试一试。一会儿啊，我偷偷的放到他们房间里去。那好吧，好吧，那就随你吧。我先上去了，累了一天了。哎，你去休息吧。敏君，宝莲回来了吗？他得过一会儿才能回来呢。还没回来？那我现在就去放。哎，阿姨，敏君，你帮我看着点啊。哎，阿姨，哎，阿姨，敏君，宝莲，宝莲，买菜回来了。是，先把它提进去，回个房间。哎，宝莲，你回房间干什么呀？买菜的时候，一个冒失鬼骑自行车的撞了我一下，你看裙子都给我弄脏了。啊，我帮你掸掸呗。不用，我这不换啊，心里不舒服。我很快换完就出来，跟你一块儿做饭。我不用了，我来做饭就好了。我很快就下来。宝莲，什么事儿啊？阿姨她，我妈怎么了？啊，没什么。你怎么说话吞吞吐吐的呀？我妈到底她怎么回事啊？是不是不舒服？哦，阿姨她没事儿。我是想问问你，新婚这2天你怎么样啊？挺好的，崇明对我特别好，又体贴。他还跟我说，他已经把以前的女朋友给忘了。啊，那是应该的。男人不都是这样吗？喜新厌旧的。不过，我倒是替他以前的女朋友感到悲哀的。为什么呀？崇明现在多好啊，人又好，工作能力又强，董事长又器重他。你说，他以前的那个女朋友是不是特别没有眼光啊？当然了，没准他那个女朋友更爱钱呢，是吧？早就找了个大款，已经嫁了。宝莲，这都是别人的事儿，只要你们2口子恩爱，我就放心了。敏君，咱们这么好的姐妹，如果要是不好的男人，你怎么会介绍给我呢？是吧？
宝莲，崇明他特别优秀，我跟你说，我知道，他的好不必你说给我听。难道你比我更了解他吗？换了衣服就下来。哎，宝莲，这么长时间了，也不知道阿姨放好了没。哟，这个放在哪里啊？3个放在一起，放在枕头、柜子。行。妈，您的一番苦心我了解了，我接受。这个我会珍惜的。宝莲啊，哎呀，你明白妈的心意就好了。哎，那你把这些放在枕头下面，还有柜子里面啊。你们加把劲儿，那我就出去了。哎呀，这敏君也真是的，拦一个人都拦不住。嘿，林敏君，难怪刚才在门口没话跟我找话说呢。这刚成了妯娌就把我当外人了。你能生又怎么样？我和崇明生不生关你什么事？真是。求子妇，反正对我也没什么坏处，没准儿能很快给王家生个大胖小子，留着。哼，这儿一个，这儿一个。这个林敏君，在崇明和我妈眼里就那么好吗？她那个婆婆真够精明的，她现在还是2个孩子的妈了。我要在这个王家待下去，不是件容易的事。不行。我得赶紧想办法把我婆婆扶正，再让崇明认祖归宗。到时候，我再生一个王家的宝宝。林敏君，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你能干，还是我厉害。哎呦！东西怎么回事啊？炖那么长时间还没炖好。这边，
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吃药的时候呛了一点。吃药也会呛着，慢着点嘛。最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吞东西的时候好像还怪怪的。吞东西怪怪的，那你到医院检查一下嘛。不用，最近吃药吃的都害怕了。哎呀，玉梅啊，你爱操心，知道吗？你说自己身体不好，还得为程明、宝莲他们担心。那个啊，回头一定要去医院做一个全面的检查，知道吗？没事儿，我就是有点糖尿病。哎，你不是要出远门吗？应该去陪陪何丽姐呀。没事了，老夫老妻了，才分开几天。刚才何丽还让我下来关心你呢。哎呀，何丽姐真好。不过我没事儿，放心吧。玉梅啊，咱们都老了啊，得注意点儿。对，我记得你年轻的时候，常年连个感冒都不会得。你还记得？妈，宝莲来了。董事长好。啊，你好。妈，你在这儿啊？我刚去房间找你。你找我有事儿啊？哦，已经挺晚的了，我想睡了。我想睡之前，看妈想吃点什么呀，喝点什么，我给你做。光瑶，你看宝莲那么孝顺，你还有什么不放心的呀？宝莲，我和少康要出差几天，这几天你就不用去公司上班了，留在家里陪你妈吧。哎，不用，不要影响他们。舒服。看来董事长说的对，您身体要紧，您身体要不好了，崇明该怪我了。他怪你什么？他怪我没有尽到儿媳妇的责任啊。他自己都没尽到做丈夫的责任，他还好意思说你呀？宝莲，崇明是不是像我刚刚说的，没有尽到做丈夫的责任啊？妈，这事儿让我怎么开口啊？我觉得崇明不爱我。啊？不会，来，坐下，跟妈说。怎么可能呢？你长那么漂亮又能干，崇明怎么会不喜欢你呢？妈，崇明以前的女朋友是不是又漂亮又温柔又贤惠啊？这个我不大清楚。妈，你开什么玩笑呢？崇明以前交的女朋友，您会不清楚啊？这是他结婚以前的事儿，你就别追究了。